冰层海洋软化，冰层溶解之后，海平面上升。腰部排空太多。然后地球的温度，低温度，就最后就蛮火的。温度多，然后最后。然后有三个月没回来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什么？就那个，人类国家。那个温室气体，那你怎么受的？看出来，变大鱼会变人类的过度排放，哎是吗？海洋变大的话，鱼也不会变多，因为被抓。那么为什么海生？为什么？啊？如果成群结队。